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。总是听到身边的朋友说用家里面的洗衣机洗衣服洗不干净，其实我们只需要多加一步，就能够让我们的衣服洗得洁白如新。一起跟小编来看看吧。首先，我们准备一个干净的碗，往里面倒入食盐、花露水、洗洁精、小苏打，最后往里面倒入温水，用筷子搅拌均匀。这样搅拌均匀之后，我们把它倒入洗衣机里面。我们先往洗衣机里面倒入一些洗衣液，然后将我们调制好的这碗水倒入洗衣机里面。全部准备好之后，我们打开开关，然后按洗涤模式。食盐有杀菌固色的作用，小苏打可以有效的去除污渍，花露水可以给我们的衣服除螨增香，洗洁精可以更加巩固去除污渍的效果。用这个方法来清洗衣服，衣服就会清洗得更加干净了。大家都可以试试这个小方法哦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。喜欢看上方的视频，不要忘记在视频的下方点个关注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